那房仲就是这样，就是他们会就讲故事而已啊，然后那个细节他们都搞不清楚。捷运黄线呢，我听多久了？我在2014-15我就在那边听捷运黄线，请问现在2014-15我10年了，通车了没？就还没嘛。我那时候我那时候去看五甲那边的房子，就一直在贴什么未来捷运黄线啊。我有去做捷运黄线的功课嘛，我觉得说干什么可能？你说这里未来会有这个未来是几年？什么时候都讲不出来哦。好，那现在又来了哦。我说的是眼下哦，现在是2024年的8月中哦。来，你在高雄房地产附近，你有没有听到房仲在讲一个名词叫捷运紫线？指你老母啊，这个捷运黄线都还没有一个影子，然后你现在就在讲捷运紫线，你是不是？如果你真的去买捷运，那我跟你讲，你就是要等，像我那时候2014等到2024，捷运黄线还没发生。为什么菜篮族买房子他能赚大钱，而买股票他们很容易亏钱？你不要小看这些菜篮族哦，人家买卖的经验应该是都比我们还要丰富很多。先说结论，那些菜篮族买房赚钱，然后买股很容易赔钱是因为看新闻来做房地产相当之安全相当之安全。但是看新闻去做股票这个有去无回啊，大概很快就被人家抬出去了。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在上一支影片聊了投资房地产的秘诀，如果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想跟你讨论为什么菜篮族买房子会赚钱。今天聊这个话题是因为一个会员来私讯我跟我说他妈妈在劝他不要现在买房子，因为伊朗跟以色列正在打仗，可能会影响台湾的房价。你看，我还有问他能让我截图一下来讲就长这样。我那时候看到觉得蛮好笑的，这个菜篮族这个忧国忧民掌握国际大事，洞悉未来全球房地产市场的走向。但是我想一想觉得这个蛮有趣的就是你一定有听过菜篮族买股啊，像是之前的00940嘛，对不对？它不是一堆都解定存、抵押房子增贷，然后冲进去买，还上新闻来，你看这支新闻，我帮你框起来了他写说。不少菜篮族砸积蓄就是看准00940申购每股只要10元，1万就能拥有一张，还能月领配息就这样。好，那我刚才看这个00940，在我拍影片的当下今天是8月18号，还趴在下面就是跌破它的发行价，现在是9.71块9.71块，也就是说。有配息没有错啊，但是你整体的那个报酬，你当时花1万买，现在是9710块就是这样还是趴着。但是如果我们把这个场景换成买房子你看这边也有一个新闻叫菜篮族揪团买高雄来，这个新闻标题说总价低逢热钱多，高雄涌现菜篮族揪团买房。这个时间我帮你框起来，是2020年10月29号的新闻2020年10月29。好，2020年，你现在2024，你回头看，你有没有觉得那个是个超完美的时机点，对不对？超级之完美，现在都大涨啊，对啊。那时候那些菜篮族只要不要买到太奇怪的地方，现在都起飞了啊，真的。2020年，你知道他楠梓台积电附近，他可以买到多少钱吗？应该可以买到20万左右上下。现在我真的去刚看了一下591，我关注的案子，已经有人2房在开42，同个案子对啊，这东西叫1倍对啊，2020到现在，对啊，你要说4年4年那个一个大学生要毕业，但是有1倍啊。对啊，你买股票，你看你有没有1倍？如果你好胆，你从2020报到现在，说不定有一些在中间有经历航海王嘛说不定有财富自由的机会。但是以胜率来说，还是那个胜率问题。买房子你要找到赔钱的人真的很困难买股票你要找到赚钱的人真的很困难大概就是这样。所以你要知道为什么菜篮族买房会赚，买股会赔你不觉得这个很有趣吗就是都投资。菜篮族赔你当然能找得出那种也是风光大赚的菜篮族，然后说要来打我的人，好，你去吧。但是你看很多那个梗图啊，对不对？什么哲老师什么，那就是股票分析师嘛，对不对啊？那些谁在看菜篮族啊？那你说他们赚钱多还是赔钱的多？所以绝大部分还是赔钱的啦赔钱不会出来嚷嘛赚钱当然是风光
招摇过市给大家看嘛，所以赔钱的人做股票的还是占绝大多数。然后这些婆婆妈妈们买房子跟买股票的结果真的是天差地别。为什么？我的看法是这样，无心插柳柳成荫，就是这些菜篮族们，他们资讯的来源是什么？就是那台电视，电视。你说要他们去查 YouTube，看人家的直播，好像有一个叫什么号的，然后他不是早上都会直播嘛，然后他数据怪，就是什么东西都有数据图表，好厉害。那他们资讯来源你要他们去查 YouTube 应该不太会用嘛，要看直播还加入会员，那不太会用。你让他们听 Podcast 来追最新的新闻，怎么可能？所以他们的最高科技就是什么？最高科技就是那台电视跟手上的 LINE， 因为 LINE 那个老人除了他传那个早安晚安以外，会乱传很多东西，像那个叙利亚的局势对不对啊？这些老人看了也都是他们的主要资讯获取来源，还是那台电视机台湾的新闻。真的我们这个年纪的爸妈大概每天都在看新闻。好，那都看什么？就民视嘛，三立嘛。我先声明我没有说这样不好那这个只是他们的生活习惯而已。那你看这个生活习惯是不是就恰好切中了我们之前讲过的看新闻做房地产很 OK， 但是看新闻来做股票很快要被抬出去，因为房地产的周期怎么样？周期实在太慢了，真的很慢了，都是3年为单位的。台湾的新闻什么都会报啊，立委质询嘛，重大建设嘛，哪边房市很热嘛，升息嘛，这些新闻上其实全部都有。所以说你真的有时间的话，你的确是可以透过看新闻来做房地产的功课。那最后你要知道主动做功课 CP 值还是非常高的。我是不建议你跟他们一样每天蹲新闻来做功课，因为你还要上班没有那么多时间人家一天那电视开着爱看不看，这样子3-5个小时都做到。真的老人家不都这样吃饭的时候要看新闻，然后晚上10点的时候再看那个保洁关键时刻，对不对？那个我也很爱看只是他节目太长了看有没有人去剪个那个懒人包嘛，我就要看外星人而已，然后讲政治也是讲的乱七八糟。好了，然后起床再来开一个晨间新闻然后你再看新闻这件事情，你怎么可能卷得过那些菜篮族？他们就是这样电视打开然后没事赢。那看新闻做房地产比较可惜的地方是，你不会吃到很甜的价格因为等新闻爆出来通常好东西已经被抢得差不多，所以还是你要自己主动出击。怎么出击？那你就是看我的频道然后购买我的会员影片，1个月是250块我告诉你目前为止的影片的质量，我剪辑没有很好，因为我不是专家，但是那个内容含金量确实很高。这个很高，这不是我自吹自擂，是我去访问那个来密我的会员问你觉得这个东西值不值1个月花250块，目前还没有遇过人家说不值的，即使我的剪辑就还好好，那看我的影片，我的里面都会讲一些美感嘛，然后像最近有什么那个震荡比较大的房市新闻只要是重要的，我的会员影片一定会讲到就是帮你做功课因为我自己本身就在做功课你可以抄我的作业这个就是会员影片的价值，你就买就对，我就赚这个然后再搭配你自己做的功课怎么做，我上一集影片也教啦那如果你这些都准备好，我不相信你的投报率会输那些菜篮族真的。所以多做功课对你一定有好处，你功课做越多，收益就越高至少你下期就更加的精准赔钱的几率会非常非常的低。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讲为什么菜篮族买房会赚钱那我先跟你分享了我对菜篮族的观察，普遍他们就是怎样，就是买房子会赚钱，但是买股票都会亏钱那我认为其中最大的原因就是他们的资讯来源是电视新闻，而股市的变化瞬息万变，所以你今天看新闻做股票绝对是有去无回，但是如果你是看新闻做房地产，反而相当的安全，因为房地产的速度真的很慢，等到新闻开始在报，你入场都还是有机会会捡到便宜，而这个就是菜篮族买房子能够赚钱的主因这个做法的缺点就是会慢人家一步，因为等新闻爆出来的时候，手脚快的都已经布局好了。我跟你说你东西要到电视新闻比较慢，什么东西的新闻比较快？文字资讯、文字媒体就是记者写好稿子直接可以发，他不用那边摄影干嘛没的所以我们都在看网络新闻都是看那个就新闻稿那个东西比电视都还要快很多，而且电视新闻还有档期的问题，就他排嘛，他不是说做房地产的主题嘛，所以他
反正又会拍一下哪边铜板美食，又会拍一下最近立法院什么，然后偶尔穿插一个好像没人看的房地产新闻，你要看那个也行啊，但我们都是直接去找新闻来看就像我刚刚截图给你看的东西。我更建议你的方法是反正你就看我频道我在做的大概都是高雄市房地产的功课那你也可以用我的方法论去做你自己关心的地方的功课那这样你应该不至于投报率会输这些菜篮族。为什么？因为他们华而无实啊，他们没有技巧然后他们买房都不贷款的，都现金买。好，现金买说明他们实力强大。可是换句话说，就是他们投报率一定比你低，因为你可以用杠杆，你可以用贷款对，我先告诉你3个东西第一，我的付费会员频道1个月月付250这个欢迎加入直接抄我做的房地产作业就好了，这不香吗你自己去看会员影片的封面，讲的议题都比平常的影片猛上好几节那会员的问题我也会认真回答不是会员我就简单回答，这拍谁这没办法，这个问题实在太多了。好啦，第二个，自产高雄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这个是我长期配合的房仲店台湾房屋美术执行店，这个不赘述了，以前的片尾都讲过，反正已经有超过2000位观众加他们也超过50几位观众跟他们买高雄低总价自产的房子你也可以加他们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自产用的房子好，那他们的赖 ID 是小老鼠勾勾勾勾勾5个勾小老鼠勾勾勾勾第3个，自产台北新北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刚刚讲高雄的吧现在台北新北的专用赖如果你是钟情于台北市、新北市房地产的朋友，那你就加这个赖这个是我台北市房地产的前辈，当然啦，台北市的本金门槛就很高你自备要超过500万，这个就是常态那你就自己加入以后跟助理去描述你的需求吧他的赖 ID 是小老鼠掰台北BUYTAIPEI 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好了，讲八卦，有买我的会员应该已经都看过那支影片了我在讲台积电蓝田国小那个。好，它标题也不是说什么我先说我没有推荐那个地方，我只是说我功课就是这样做，我 demo 给你看叫做看新闻做房地产那怎么做看新闻做房地产我也做给你看，就在那支会员影片里面那当然我是做高雄案，我没有推荐那个地方因为类似的功课我还有快50个吧只是说我先拍那支影片出来而已，就搞得好像我很推荐那个地方，不是这样不是这样。马上会上新的影片，你看一看，你又觉得那个台积电蓝田国小好像还好好，反正就是这样我都做高雄了你要研究其他县市，比方说双北基隆、苗栗也一样，你用同一套方法看新闻做房地产去执行就好了。那我现在来说一说为什么看新闻做房地产可行？因为房地产它有一个现象叫做什么？房地产的重大建设它实在是太慢了太慢了。一个重大建设从公告到落成3年是最快的，最快的。这还是2阶段环评绿灯全开的情况之下反正会被卡到2阶段环评那只要2阶段环评有个毛病那你拖到5年、8年、10几年，这都很合理，都变成那个我们台湾的正常操作所以这中间绝对你有足够的时间去布局附近的房地产，你也不用听房仲说什么这未来会有什么什么什么，那里会有什么什么什么，所以赶快买，日后会增值。我举个例子捷运黄线，我说高雄捷运黄线你们是常听到对不对？捷运黄线是现在很多房仲在讲的东西，他就说这附近未来捷运黄线会有一站但问题是原本预定2028年第1阶段要通车，可是就发生了土建标的发包不顺利，这个在那个网络新闻上你都查得到所以说2028你要第1阶段顺利通车，我跟你说不可能不太可能这个就是细节那房仲自己功课做不深的就说这里会有捷运黄线，然后更深入一点，一问三不知。比方说你就问说你说这有捷运黄线是不是？好，什么站，编号几号，它出入口开在哪里？是只有楼梯还是有电扶梯？电扶梯是单向还是双向？你就问这个嘛，对啊其实捷运黄线通通都有写你有去做功课的话，那个都发局通通都有公告通通都有写写得清清楚楚。所以我之前不是影片还在讲说房地产是 open book 考试那房仲就是这样，就是他们会就讲故事而已然后那个细节他们都搞不清楚。捷运黄线我听多久了？我在2014-15我就在那边听捷运黄线，请问现在2014-15我10年了，通车了没？
就还没嘛。我那时候我那时候去看五甲那边的房子，就一直在贴什么未来捷运黄线啊，我有去做捷运黄线的功课嘛，我觉得说干怎么可能？你说这里未来会有这个未来是几年，什么时候都讲不出来哦。好，那现在又来了哦。我说的是眼下哦，现在是2024年的8月中哦。来，你在高雄房地产附近，你有没有听到房东在讲一个名词叫捷运紫线？指你老母啊，这个捷运黄线都还没有一个影子，然后你现在就在讲捷运紫线，你是不是？如果你真的去买捷运车，那我跟你讲，你就是要等，像我那时候2014等到2024，捷运黄线还没发生一样，换你等新的10年，就不要嘛，你这个就去做功课，不要都听房仲讲。做功课啊，做功课的话，我相信你功课你轻轻一做，你怎样都会比那个房仲做的功课还要深入，因为那个房仲他一次管一整个行政区，他没有那个时间呐。你只是要研究，我乱讲，比方说新湾区的房子，你就可以把新湾区的功课做得好好的嘛，对吧？就是这样，所以你一定了解比他还深，让那个专业回归专业那个房仲就是专注去开发物件，然后议价，这样就好了那重大建设还是要相信我们自己做的功课。你不能够知道这边有什么捷运黄线，然后接下来一问三不知，你不能这样我们做房地产自产的不能这样，我们要把重大建设落成时间这样抓清楚。他不清楚，他也会写新闻告诉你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落成那你至少心里要有底，然后等到落成的时间都压出来了，我告诉你，2028捷运黄线第一阶段通车，那个不叫做重大建设落成时间，因为你要去照看后续它到底施工的状况顺不顺利，这就属于比较专业的功课你不是做房地产的，你应该第一个不知道怎么弄，第二个你也不知道这功课到底是怎么样反正我有在关心你可以直接看我的会员影片我怎么那么强力的推我的会员影片？因为我就赚这个我赚这个我就可以怎样？我就可以算了，改天再说总之我们把重大建设落成的时间抓清楚，具体到几年几月一定要到几年几月，这个才是对自己金钱负责任的做法。那一项重大建设延误延宕，对于政治人物、新闻记者来说，我跟你说，对他们来讲是好新闻我说延误延宕对他们来说是好新闻，为什么？因为可以猎污他可以去骂议员就可以去骂市长痛骂然后市长再来跟中央哭穷这就这样。他可以痛骂地方首长执行不力啥的，有的没的。这些新闻你有心要查你就查得到，还是质询画面那这个就是看新闻做房地产的逻辑，它又慢，什么东西几乎都是公开，重大建设都藏不住非常棒不用像股票消息面那样飘来飘去，也不知道真的假的，能不能厮杀内线有没的。房地产太慢了你研究清楚买起来等接下来要干嘛？继续过你自己的日子持续努力去扩大本业的收入，这样就好了。